我是个在都市长大的客家小孩，为了找回记忆中的客家味道，于是我背起我的背包，立志要走遍每一个客家庄。这不只是一段假期的旅行，而是一种客家精神的在学习，一种要深刻体验我们客家人最真实的风俗民情。今天我要到苗栗的山区，体验我们客家人面对环境考验时的应景精神。苗栗的汶水是一个山区的小聚落，以前是通往大湖、狮潭等地的交通要道。一到这个宛如与世无争的地方，就闻到空气中飘来阵阵的酱香味，肚子不禁咕噜咕噜地叫了起来。我要去寻找这个香味的来源。大哥，我从远处就闻到淡淡的香味，你在挂什么？竹蛋干。哦，竹蛋干。对，这就是竹蛋干。对，这就是竹蛋干。哦，我超期待这个食物的。以前听我阿婆常提起到这个食物，可是这已经改良过了，没有再加猪胆了。因为现在年轻人没有胆，不敢吃有加胆的，所以我把胆拿掉了。我们有胆哦。那这个是现在是在做晒是吗？在做晒，因为猪胆干制作的过程要靠晒太阳，要1个多月。1个多月？对。哇，那等于是放寒假回来才可以吃这个猪胆干了。我现在把这几个晒完，我里面等一下要工作，我带你去体验一下要怎么做。好啊，体验好，要不要帮忙你一下？好，就是挂着嘛。挂着就好了。好，我赶紧去体验猪蛋干。好，我们进去挂好了。好。从远处走来，原来这一块一块黑压压的东西，就是小时候阿婆口中常常叨念着的怀旧好味道——猪胆干。猪胆干在大太阳底下飘着阵阵浓郁的特殊香味，让人难以忘怀。到底这要压、要泡、要腌制、要曝晒的传统美味是怎么来的呢？现在就跟着背包客一起卷起袖子，实际体验吧。林老板，我听说制作这个猪胆干第一个步骤非常的困难，有时候还会失败或受伤。对，会失败，因为我们第一个步骤没有做好的话，它会坏掉，所以一整批都没有用，所以我们要把它弄好来。好，那第一个步骤是什么？我们开始的过程中，在抹盐巴的时候，我们就用盐巴把它倒下去，直接撒在上面嘛？对，撒在竹竿上面。在撒的时候，重点是什么？我们每个地方都要撒到盐巴，每个地方都要把盐巴都要抹到平均，不然的话，有的地方没有抹到的话就会坏掉。那像我们这样有一颗这样子是可以吗？一颗，等一下我们再把它捏碎，没关系。为什么要做撒盐这个动作？撒盐，这就是最传统的防腐剂。哦，天然的防腐剂。天然的防腐剂，所以现在的猪胆干没有盐巴的话，就是放防腐剂，所以我们用盐巴代替防腐。哦，就是比较不伤身。对，比较不伤身，或者这是老祖宗的智慧，对，它传承下来的老祖宗的智慧。这个翻面也要，翻面都要，全部都要，全部都要。我们在分辨猪肝的好坏的话，就是粉干它就是越黄越好，实干就是黑黑的硬硬的，那煮起来的话就很硬，这样子口感不好。所以我们在做猪胆干的过程中，我们都要去挑粉干，不能挑到实干。哦，就是这个看起来很光滑，对不对？对，黄黄的，很漂亮。所以这个抹是抹均匀就好了嘛？抹均匀就好了，还是要就是像我们要一直这样去按摩它？不用抹均匀，就均匀就好了。对。我们现在把它已经磨好了，我们现在再把它放在脸盆里面，把它压石头，让它血水排出来。哦，现在要压血水了。对，是直接放进去吗？直接放，铺平来，铺平。哇，老板，我看到了，你真是遵循古法，用这个早期的大石头就地取材，用石头把它压抑，所以垫起来之后就往下压。对。像我们在这个压石头的过程，传统的做法是说，我们压了2天，把猪肝拿起来，再抹一次盐巴，
再压个2天，总共是压4天嘛。现在因为考量说现在人不吃那么咸，为了健康，所以我们就改压2天就好了。哦，就是这个步骤变成一次就好，一次就好，把它的咸度把它降低下来，这样吃起来也比较健康。所以2天过后，我们就把它拿来泡高粱酒跟香料，去它的腥味。哦，你像猪胆干这个东西，像早期只有回娘家的时候，回娘家的伴手礼，每逢过年回娘家，对。有，因为我有听那个我阿婆说过，说这个啊，在他们405年代那时候，其实是逢年过节的礼物，就是送给人家的，算是当时是很昂贵的一个礼物嘛。对，你像早期差不多4、5年代的时候，日本人来台湾收购猪肝，一个猪肝差不多1000块。1000块，当时算很大哎，很大。可是现在猪肝一个才100块，差了10倍的价格。哇！以当时的价格来说，现在已经那时候的价格已经不得了。没想到看起来很平常的客家传统美味，在早年也曾经身价如金啊！田老板，你知道我为什么会这么期待那个猪胆干吗？因为我阿婆她有跟我说过，他们那个猪胆干的吃法。就是他们早期说，他们其实就只是切片，就是蒸好柴火蒸好那个他们的饭嘛，然后就切片，然后加蒜片，就放在那个饭里面，就这样蒸哦。他说不用加任何的调味料，他说那个饭就非常的香。对。所以我今天就是非常的想要品尝这个猪胆干。可是这个还要有一段时间。没关系，刚刚你有提到1个月嘛，我等1个月。那你要在这边帮忙1个月？真的吗？真的。很辛苦哦。我不怕辛苦，因为我们背包客就是走到哪玩到哪。好，那就1个月的苦工。好，我就来这边为了吃这个猪胆干，我阿婆小时候的记忆。所以我们现在把那个石头拿出来了。出来。你先帮我调一下香料。是我直接倒进去吗？倒进去，直接倒进去。这是田老板的独门配方。全部吗？这一罐全部倒进去，全部倒进去。哇，好香哦！这味道好香哦。酱油也是全部倒进去。哦，所以这个比例都是配好的。可以的吗？可以。那你帮我把它铺皮。现在就是腌它了。18碗，然后现在是泡澡了。18碗要泡澡。那田老板，我是要翻面吗？还是泡着就好？泡着就好。要帮他按摩吗？不用，你就泡着，要让那个猪肝它吸那个酒的味道跟酱油的味道，或者秘方的味道，所以就是这样子就好了。这样腌制要泡多久？4天。4天。对。拉起来这时候是要扭干吗？不用吧？不用，就是自然的。你想要扭干的话，等一下你去帮我买一台脱水机，这样就可以了。这样就可以了。我们就把它放个4天，再拿去晒太阳。好。光是腌料就已经香气扑鼻，难怪猪胆干可以相传千里。田老板，我们现在是要把猪胆干拿起来晒嘛，对不对？对，这我们已经腌了4天了，所以我们拿出来晒它。好。好香哦！现在就闻到那个味道，好香哦。对，所以我们这个过程中，晒的过程要1个月哦。晒的过程要1个月。所以我不是跟你讲你要帮我工作1个月吗？对，没错。对。所以把它吊上去吧。像要制作猪胆干这个好的味道不容易，是不是跟温度和气候也有关联？有。酒降风下来的时候才可以开始做，差不多中秋节过后的酒降风，到3月份。所以就是用那个 Q 供风来筛枣。对，筛枣 Q 供风来筛枣。经过4天暖暖阳光的曝晒，猪胆干初步完成。接下来，幽默的田老板拿了一个酒瓶给我。哇，田老板这个真的很古法哎，巨王哎。对，用酒瓶去赶猪肝，你看啊，我教你怎么赶。用酒瓶好好玩哦，我来试一下。你来试一下。现在是用酒瓶哎，所以我是直接这样子。对，你直接用酒瓶要很用力吗？要很用力，它才能把它赶平啊。所以我用力不会把它压破或压不会。好，那我就用力压了。好，你就用力压吧。田老板，你怎么是用擀面棍？古老的东西，所以祖传的哦，第4代的你要好好用。
原本看起来鲜嫩易破的猪胆干，经过曝晒之后，竟然扎实的需要我用尽全身的力气才能压平它。所以田老板，我们挑就是挑这种上面白白的，然后硬硬摸起来硬硬干干的嘛，对不对？对，其实那个白白硬干干的，那其实不是发霉，是盐伤。那个是哦，这个白白的是盐哦，盐，因为就是我们刚刚一开始的那个盐。对你像我们在腌什么那个梅菜干，是不是都会白白的？一样的意思，就是同样的东西。所以它就是天然的防腐剂，像田老板刚刚说的嘛，对不对？其实我们客家祖先的那个智慧真的是很厉害哈。对，就发明这种腌制文化，使食品保存的这么时间变那么长，然后又携带方便。对。经过一个早上的努力，终于学会了传统客家猪胆干的做法。原来我们看起来的寻常食物，竟然隐藏着那么多的智慧结晶。话说，来到这里，怎么可以不品尝一下猪胆干的在地料理？辛苦了一天，就在等这一刻。我要谢谢阿伟哥为我准备了几道由猪胆干所延伸的创意料理。阿伟哥，我想问一下，我现在有这3道嘛？是。对，我要从哪一道开始吃啊？我们一定要吃我们最传统的，我们的蒜苗胆干，那清蒸的胆干，你试试看。清蒸的胆干，好。就它的烘调就是清蒸而已嘛，对不对？对，它就是单纯的用一点点酒、一点点糖，我们就给它清蒸个15分钟就 OK 了。好，来试吃看看。哦，好香哦！它有一点点那个乌鱼子的香气，对，乌鱼子的香气，然后它其实有点吃起来像那个鹅肝，可是它没有鹅肝那么粉。对，没有鹅肝那么粉，但是它的香气，你待会慢慢的嚼，你就会觉得说，哎，它跟鹅肝一样，那个香气是很浓郁在口中。对，而且是完全没有腥味。客家庄擅长的腌制文化，就是一种繁复的食材处理功法。眼前的猪胆干虽然制作起来麻烦且费时，但这正是客家人执着且厉害的地方，美味总能越陈越香，越咀嚼越有劲。好好吃哦，好吃吗？它会那个一口接着一口，而且我觉得最特别的是它的那个香气啊，会一直留在嘴巴中。对，因为这个早期在我们客家庄的话，因为我们客家庄那时候是勤俭嘛，那时候的话，基本上我们那个猪肉，如果杀了一只猪之后，那个猪的内脏像胆肝啊那些啊、猪肺那些啊都舍不得吃，因为一只猪只有1个嘛。那遇到这个状况的时候，我们就把它腌制起来。那腌制起来的时候，如果遇到贵宾、遇到长官的时候，我们就把这道菜出来，是我们客家庄最上等的料理。哦，这个我有听我的阿婆说过，因为我阿婆说他们那405年代那时候啊，就是也是这个，其实猪胆干算是逢年过节才会送的大礼。对，然后我记得那时候他是有跟我说，因为他很记得这道菜，就是他说就是在潮筛那个饭嘛，然后等它烧好之后，就切片猪胆干，然后放一点青蒜，就把它焖在那个饭里面。他说不用加任何酱，就很好吃，就很香。因为基本上如果胆干腌制起来的时候，胆干它有一种基本的那个特殊的香气，那这个香气的话，可以搭配蒜，那蒜苗的那个口感清脆，那我们配上那个白饭的话是特别的好吃。你来试试看这个我们的客家的那个咸稀饭。好，我们客家先民的智慧真的很厉害耶，就是这样象征我们早期的那个农村生活，就是不浪费又勤俭。对，连这个刚刚你说的这个末啊，都把它留下来做粥，就是真的是象征真的完全不浪费。你今天能够吃到这道菜是非常的荣幸，因为这道菜已经失传了50-60年，那现在能够吃到是因为说我们请教长辈，给他把这道菜继续发扬光大，给他流传下来，是这样子。它有一点那个广东粥的那个咸味，哦，有一点，有一点客家的元素下去，那个味道是非常的好。这一道菜是我们这个老街的招牌菜，它里面有胆干、腊肉，还有香肠，那配上一点点蒜苗跟辣椒干。因为现在的都市人他比较不吃咸，那我们的做法就是说把那个胆干的特色把它发扬光大，
问题是不吃咸的状况，我们要怎么做呢？我们就只好配一点点那个腊肉、香肠去拌炒，就不会这么咸。就是一起吃才能中和那个味道。对对对，非常的香，而且它其实我懂那个大哥讲的，它的那个原本其实单吃的时候啊，它的味道非常的咸，对。可是其实吃完之后中和，反而我觉得虽然咸，可是它变得是口感上还有味觉上都变得非常的好。对，它不会单独一个那个对，就是只有它味道，咸咸的味道。原本重咸口味的客家食物，为了因应饮食习惯的改变，做了些微调整。如今，阿伟哥将食物换了新的面貌，加入更多元的口感，客家饮食文化便能继续传承下去。稻草这一头我们要去田里啊，要去看那个稻草，买一把一把的回来，还要晒10几天。一根稻草还有几片叶子我们还要剥掉，我们还要晒得很干那个，就是蛮辛苦的啦。其实我刚刚听那个刘大姐讲，就是其实我蛮感动的，就是我会想到我的阿婆这样。今天在苗栗的汶水小镇，刘云大姐将教导我如何制作客家人的茶寿。这个东西好特别哦，是用稻草做的。我们的客家花布里面还有茶壶哎，哇，这是什么东西？你好，你好，大姐你好，你好。大姐怎么称呼啊？你叫我刘大姐就好了。好，刘大姐，刘大姐就好。刘大姐，我想问一下，怎样？这个是什么？怎么好特别哦？哦，这是保温的东西，这个是稻草。稻草编织的，我有看，这是我们客家花布嘛，对不对？对，里面放棉花。哦，里面放棉花，所以它可以用来保温的。对，茶泡了放进去里面盖起来，6到8个小时还是热热的。6到8个小时。对。哦，那很长哎。对呀。等于是我们睡眠的时间哎，8个小时。8个小时。那大姐，我想问一下，这个是叫什么？叫茶寿。茶寿。多喝茶长寿。多喝茶长寿，多喝茶长寿的意思。这个名字很有意境哎，很有意境的。以前就是我们客家话的茶书。对，懂是茶丛书。丛书。对。那我想问，这边全部都是茶书吗？对，全部都是茶书。对，全部都是茶书。都是刘大姐亲手做的。那个全部都是我自己做的，大大小小。好厉害哦！而且这一定很辛苦哎，对不对？蛮辛苦的，要处理它嘞。那从鸟巢到最后演变成这个茶书，中间是不是有一个故事啊？有一段故事。好啊，还是那个刘大姐坐下来分享给我听这个故事。好啊，我们边做边讲故事给你听。边做边学边听故事，好啊。讲给你听。刘大姐，你说制作茶书是先从这5根稻草开始嘛，对不对？5根6根都可以。5根6根都可以。我先5根稻草完，然后。是穿起来先，先穿起来，穿起来这样，对，这样穿起来了。然后这个绳子要绑稻草，绑稻草，绑10分，穿起来，弄起来。把它捆起来，才不会散掉捆起来。跟着刘大姐学做茶寿。原来看起来易碎的稻草，原以为不难处理，没想到却让我手忙脚乱。看着刘大姐利落的身手，真是应验了“熟能生巧”那句话。稻草中间要分一半，用针穿进来，穿进来就不会散掉了，就不会散掉了，就不会散掉了哈。这个就弄软一点的，对，要弄圆圈。刘大姐为什么要用那个稻草啊？稻草它本身就有保暖的性质，所以我们就用稻草。稻草我们这农家人嘛，还是稻草比较多啊，比较
比较方便啊，就拿来用。这个稻草保温的效果很好，又很耐用，可以用到好几十年哦。哦，好几十年，对，那其实用的很久哎。我们都做了40多年了，我们40年的还在哦。还在40年的，比较黄，比较黑而已。可是刘大姐，像我们那个客家花布跟棉花是比较没有问题，可是我以为稻草啊，它有那个春耕秋收的问题，我以为这个稻草会比较难取得哎。现在就是比较难取得，就是要跟那个店主要跟他买啊，要跟他订稻草。普通一般现在用机器嘛，机器弄到一节一节的在田里做肥料，没有留起来。所以现在有可能是有可能淡旺季，可能订不到稻草的吗？要割稻的时候，割稻以前我们就要先跟他订要先跟他订了，不然他就没有帮你留起来。对，他要做肥料。几根稻草折腾得我满身大汗，还要劳驾刘大姐出手相救。在边做边聊之间，刘大姐一再强调制作茶寿的初衷就是给人方便。后来我就一直研发给客人方便嘛，就是我茶寿做了，第二个就是做这个隔热垫子做了哈，放茶，桌上放茶啦，或者吃饭的饭菜汤啦放下去，保温的效果比较好，不会那么快冷掉啊。这个稻草它本身就有保暖的性质，所以我就做隔热垫。后来我又做奶瓶给婴儿，有时候吃奶啊，吃了没有几口又想要睡觉，好就吃几口睡觉，等一下半个钟头哭了要吃，马上拿出来还是热热的啊。这做妈妈的就比较方便嘛。后来我又说，再做一个便当好哈，很多现在的女孩子啊，上班族的都自己带饭嘛哈，就带便当，就带便当，饭拿到办公室去的饭，到下午拿出来还是热热的，又做一个便当给人家方便的。或者隔热垫啊什么我都一直做，又做花瓶、奶瓶啊，隔热垫、饭便当。打做的了，我都做，一直研发出来，一直做。刘大姐辛苦了，给客人方便啊，有需要的话就比较方便。其实我刚刚听那个刘大姐讲啊，就是其实我蛮感动的，就是我会想到我的阿婆这样，然后就是我看到大姐就是用自己的双手。然后将我们客家的妇女对夫君的疼惜之情，然后用这个手工艺术传承表达下来。然后其实这也是一直要提醒我们，不管是看到茶寿的人，或是买的人来看的人，传达这个珍惜的意思，对不对？对了，我是想说，就这故事，其实我刚刚听了很有感触，但是就是很感人。做这个是蛮辛苦做的，我们一直要稻草。这一头我们要去田里啊，要去看那个稻草，要看好的稻草，就是像人不要有生病的那个叶子黑黑的，寿命没有那么长，我就要去选好的稻草，才跟那个店主的人订了才能跟他买一把的回来，还要晒10几天，一根稻草还有几片叶子我们还要剥掉呢，我们还要晒得很干的，没有。不要湿的，要干的，就是蛮辛苦的啦。现在小姐哪要做这个工作，不要做这个工作，我也教很多学生啊，家政班啊、妇女会啦、社区妈妈学校、继父我们都有教，但是他们不是真正的要做啊，他是来体验一下啊，真的不能做。我刚刚是有看到，就是刘大姐，就是你的手都长茧的这样。我们做了40多年了，手就做了，你看弯掉了，肿起来了。刘大姐都没有曾经想要放弃过。还没有人接班啊，要怎么放？我就是一直坚持下去。就是客家人的精神，真的就是永不放弃嘛，对不对？不放弃，就是。不过大姐，我刚刚其实啊，我看到那个就是那个手工艺术嘛，你取名为茶寿嘛。其实我刚刚自己啊也发现一个我自己想的意境，就是因为我看它这个啊，感觉很像一个谷仓，然后是一个
农夫的斗笠嘛，对不对？它其实也是象征我们客家农村生活的丰收圆满。对，所以我就把它取名为丰满。丰满，哎，这样对，好不好听？好，聪明。喜欢吗？喜欢，谢谢你，取得的好。或者是就是它看起来也是个谷仓嘛，所以它打开来就是满满的丰收物，所以一打开就是喜悦，所以叫做开喜。哦，太好了！我帮那个刘大姐取2个名字，谢谢你，也一起传承我们客家的精神。对，客家精神哈。我是刘大姐的第1大弟子，我的成品已经出来了，噔噔！哦，好漂亮，拍手。谢谢大姐肯定我，你看我做的多么的精美，对不对？大姐，看哦，这是大姐拉紧的。哦，然后你看这个，我就是因为没有用力，变成这个样子。做这个第一就要有耐心，对，要有耐心，要有耐心。我的耐心，出案底，我的耐心就从茶书开始。要学习，我要培养耐心。汶水真是个有人情味的客家庄，恬静慢活，值得再来一趟。听说附近还有个台湾第一，到底是什么？走，悄悄去。但是我们这个矿区现在这个石油还有，天然气比较多一点。原来我们曾经还是个产油国哎，这是我们客家人先发掘的第1口古油井哦。以前这个地方就是小香港，小香港，为什么？太热闹了，太热闹。哎，这边都是宿舍，它那个路灯太漂亮了。哎，从那边以前还没有盖这个陈列馆，从那边一看过来，这个整条路的路灯啊，太美了。或许你听过苗栗出产石油，但是你知道在哪里吗？现在呢，我们来到了出黄根，也请到了在地的谢大哥，要来帮我们介绍这个第1号的古油井。谢大哥你好。好，这个最顶端的那个是抽起式的一个模样，就是一个抽起。这个当初也是清朝向美国买一套盾钻的机械，就是这一套盾钻的机械，然后这个盾钻好之后，就是用这个抽油机去把那个在地下的这个油把它抽起来。对，其实这个位置就是说这个一个象征式的，现在也已经没有了，就把它那个移到这上面来。做一个纪念性的公园。昔日油井的产油机械与高塔早已停止运转且不复在，但位于纪念公园旁的油矿陈列馆内，还是可以看见迷你版的精致钻油平台。启动开关便能让模型机械真实的开始运转，灯火通明，发出轰隆巨响，仿佛又可以想象当年出黄坑采油的繁荣景况。它这个机械是怎么来的呢？是从后龙溪来的。后龙溪怎么来的呢？是用牛车拉的。用牛车拉的是，你说早期是第一次是用牛用牛车拉，就是从走那个后龙溪，一直走到这边来，是这样。谢大哥，那所以现在啊，我们这里还有产油吗？现在目前产油也还有，早期产油是比较多，现在产油是稍微少一点。可是现在还是有嘛？对，这个最早的1号井的，现在已经封闭掉了。但是我们这个矿区现在这个石油还有，天然气比较多一点，大概现在目前都是这样。哇，原来我们曾经还是个产油国哎。其实我现在觉得还蛮骄傲的，因为呢，这是我们客家人先发掘的第1口古油井哦。谢大哥，我现在看到这个地轨缆车道，我感受到它的那个历史悠久、岁月的痕迹，所以它现在这个应该是没有在使用了吧？现在没有使用，在民国87年就停用到现在。以前这个地方叫北寮，缆车顶端上去叫做南寮，南寮北寮之分。那以前就是说，
这下面的东西要运上去。以前我们这边设有电话，跟那个电话都相通，我们这个摇一下，这个电话他们就接，就麻烦他们给我拉上去，或者是给我放下来。该不会也会像那个公车一样有班次啊，这样子，就是1个小时1班这样吗？对了，以前是有一个班次的，大概是一个早上有6班到几班，后来就没有照班次走了，因为有时候大家有急事嘛，有什么事就麻烦他拉嘛。在不动岁月的地轨式缆车，城市南寮北寮之间的重要交通要道，不只运送产油机具设备，人员的两地往来也是靠它。它的存在无疑见证了出黄坑聚落的繁华，诉说着产油小镇的过往风光。以前这个地方就是小香港，小香港，小香港为什么？太热闹了，太热闹。这边都是宿舍，它那个路灯太漂亮了，从那边以前还没有盖这个陈列馆，从那边一看过来，这个整条路的路灯啊，太美了，还有他们的宿舍前面，员工宿舍前面真的太美了。哇，这样听你这样叙述，真的好想看当时的那个风景。那我就用讲给你听就好了，现在呢已经没有办法了，往事只能回味。听着为出黄坑付出青春的谢大哥，细数不堪回首的陈年往事，不禁想一睹当年小香港的光荣岁月。我听说啊，你有收集一些我们客家先民啊，在出黄坑所收集的一些历史文物，对不对？对，不是说很多了，就是比较小型的了，都是摆放在我们那个出黄坑生活文化馆里面。现在就摆在那边，可以去参观看看吗？可以啊。那我们走，走。好。听说谢大哥收藏了许多我们客家人当初在出黄坑生活时留下的许多宝贝，让我们去看看吧。谢大哥，你收集好多历史文物，我都没有看过哎。你一定太多没有看过了。这个是什么？这个好特别哦。就你看看呢。这个是拖鞋吗？这个你要看它，它的东西还留在那边。这个是水泥，这个叫水泥拖鞋。水泥拖鞋是什么功用啊？它这个以前就是在铺地板的时候，要穿这个。为什么要穿这个呢？因为这个只有四个角，这个角就这个把它拉起来的时候，那个洞很小，2、3下把它那个磨刀把它一磨就 OK 了。你假如穿雨鞋的话就不行。好聪明的发明哦！它就是这样子，是面积比较小嘛，因为它这样4个小，然后如果我们是整只鞋，就会整个硬。讲一句比较不客气的吧，这个脚一拉起来，它就把它都已经迷过去了。不要用磨刀，它就 OK 了。这个其实我简单把你这个介绍一下。这个我看不出是什么。这个先人就是我们一般的先民，他们这个你看，他们用的东西，就是说他们以前饲养要那个什么小鸡啦、小鸭啦、小猪啦。下面有一个圆盘，它那个饲料倒到这里，就分散到各地方，就不会去抢。它每一个你说饲料是倒在哪里？到中间，到这个中间它们分散下去。比如说用这个东西，把它这个一摇起来就倒到这里，然后它分散下来给所有的那个小鸡、小鸭都可以吃到。对。这个。像这个井架，刚刚有看到过。对，像这个牛啊，就是牛他们用的，像这个上面都有。大哥，你真的保存好多的这种当时的历史文物。对，当初要开馆的时候，我就亡羊补牢，快一点把这个整个去制作起来，就贴在这边。对啊，其实也是展现他们早期的农村生活。对啊，那个以前太辛苦，你看古老的水路。放水往下流，这个沟啊，你看这个是茅草屋，像以前我们没有什么缝砖啊，就是用土砖。从谢大哥讲述的细节中，我已能体会当年我们客家先民在这里开垦的辛苦，寻求生存的意志力与智慧是多么令人钦佩。在艰苦的环境中挖掘出最丰沛的天然资源，是多么不容易啊！看看以前我们这个
客家人所用的东西，哎，他要插秧啊，秧盆，这个草节，啊，像这个鼓锣，哎。谢大哥带着我一一细数文物馆内客家先民们的生活点滴与痕迹，见微知著。墙上的记忆再次唤醒我对于此地繁荣的历史想象。除了农具之外，令我印象深刻的还是因应做工所需而发展出的创意工具。这个东西，来，你来看看，这个年轻人跳不跳，摸不摸，就宽呀。会不会就看这里？这个是要量那个度量衡之类的吗？要量什么器具之类的？不是啦，这个以前啊，我的爸爸，他发明用这个用尖尖的，每一个以前我们是有村庄嘛，上一家下一家，左一家右一家，四面八方就是我们客家人，他有时候这个欠缺什么东西。啊，米啦也好了，盐巴也好了，酱油也好了，猪油也好，不够，没有了。像我们要借你要写一个纸条，哎，就说哎，大刘小刘，你什么时候给我借什么？这个纸条就放在这边。哦，原来这是这个现代的那种临时夹啦，对不对？对。哇，早期发现这个好可爱哦。你东西还了，我就撕掉就还给你，就没事了。下次再借不难。哦，有借有还，再借不难。哎，对。谢大哥的大半辈子都在出黄坑度过，从祖辈开始就是当地认真生活的客家代表，保留且收集了许多生活文物与珍贵历史资料。如今，谢大哥管理着出黄坑文物展示馆，传承与根流的精神，就是要让更多人知道且看到。客家先民在出黄坑所缔造出来的石油工业传奇。谢大哥，聊了这么久，我要来问一下一个问题，就是呢，我们的客家话的这个出黄坑要怎么念？出黄坑这3个字，很多出往行，出往行，出往行，哎，出往下，错，没错，又错了。哎，你讲到错，往出往下。哎，他说你今天来，你去哪里拍啊？哎，我去苗栗公馆出往下那边拍，太棒了。真的，我今天来到了这个出往下，实在是太棒了。有念对吧？对，好。原来许多人生哲理都在先民的食衣住行中实践着。一路走来，我真正感受到客家先民的生活智慧。所以我等一下制作这个会外销到国外。这个，这要烧出来看才知道啊。如果是烧不好可能会留下来。像我们这个产业也慢慢都出走了。你看从400多家，剩下我们这一家，但有时候出去就出去了，没有出去的。也就收起来了。看过台湾的第一个油井后，我前往了以装饰陶瓷闻名世界的公馆乡，一边体会着陶瓷彩绘，一边听着站经理述说着公馆陶艺的故事。站经理，我是刚刚才知道啊，原来公馆这边是陶瓷重地耶。这个叫装饰陶瓷，装饰陶瓷跟台北莺歌的生活陶瓷，跟南投水里的教学的这些不太一样，不一样啊。这个装饰陶瓷，这个都是外销到欧美国家的。装饰陶瓷的存在象征着一种生活艺术。30到40年前是装置陶瓷发展的黄金时期，它曾是苗栗公馆乡骄傲的出口产品，外销至欧美等地，也是当地客庄非常具代表性的一项工艺产业。好
像我们这个产业哈，也慢慢都出走了。你看，从400多家，那剩下我们这一家，大概有时候出去就出去了，没有出去的，也就收起来了。工厂就养蚊子了，是不是？那我们很多我们的客家乡亲啊，聊天的同时，有时候半开玩笑的，就说你们可以转型啊，把这个我们真正能够代表客家文化的这个产业，把它留下来啊，也可以留在我们自己的家乡。据我所知，传统工艺都有因应社会变迁而不得已的改变。那公馆陶瓷呢？那这个还是手工业，那转到这边来，当然这个引进到这边来，最主要的它的条件就是说人口要密集，工资要低廉，先决条件一定要有瓦斯的地方。你看到这些都是用瓦斯来做燃料。传统工艺要走得长远，离不开天时、地利、人和。原来公馆陶艺之所以得天独厚，是因为出黄坑的天然气，因为公馆乡的陶土，因为客庄内细心坚持的客家乡亲与艺术家。所以我等一下制作这个会外销到国外。这个，这个烧出来看才知道啊。如果是长不好可能会留下来。站经理呢要我抠笔的。然后这个呢是我自己做出来的成品，观众喜欢哪一个呢？我自己是蛮满意我自己做的啦。被抛扣来撩。来到了台湾的陶瓷重镇，才真正体会到公馆乡的陶艺作品是如何的精美与不同凡响。这些都很漂亮。对呀，这是柴烧的啦。这是用柴烧哦。对，跟刚刚那个不一样嘛。不一样，对，刚才是有电烧，有瓦斯烧。那柴烧是什么？柴烧，我们这个附近有一个客陶窑。客陶窑，烧制出来就是柴烧。欣赏过馆内的陶艺品后，让我对于能够烧出精致作品的客陶窑更加有兴趣了。背包客说走就走，去找找客陶窑吧。哇！没想到客陶窑这么巨大，比我想象中还要壮观。可是为什么专门柴烧的客陶窑可以烧出比一般陶艺品还要精美的作品呢？让陶艺大师为我们解开这个谜吧。我是有发现它是这样子，很像一步一节一节这样子，像步步高升这样子往上堆叠。它这个造型是有什么特别的地方吗？这个窑叫做东窑啊，它搞法讲等窑，等窑容量比较大，还有它可以节省很多燃料费那些。这个窑它是一灯一灯的，它可以做到10灯、20灯都没关系，是依在3的形状一直在做。对，到20灯哦。对。那现在这个是1、2、3、4、5、6，这是6灯。对，这个是比较迷你型的。原来客陶窑特殊的建造是为了要大容量生产，巧妙运用一灯一灯的结构，让柴烧的资源效益可以发挥到最大值。除了烧出生活中所需的陶艺品9缸9瓮之外，客陶窑出产更具有代表性的是陶艺大师们精心设计的陶艺作品。我们一格只有烧12个小时，1、2、3、4、5、6要烧到5天4夜这样子，24小时在烧，24小时，然后它要温度监控这样子，无时无刻哦。那其实这样子是真的制作过程是蛮辛苦的。原则上是他们艺术家他们在排班就是轮流在那边监控这个温度这样子。木柴燃烧的高温与灰烬在窑内与陶艺品相遇，产生的火痕与灰釉在胚体上留下了美丽的纹路。柴烧的困难与迷人之处都在于此。虽然成功的几率不高，但它所创造出的每一个作品都散发着淳朴浑厚的美感，且独一无二。努力不懈的守候，正是我理解的客家精神。参观完客陶窑的柴烧作品，更证明了我们客家人努力奋斗不懈的精神。这时候天也快黑了，但是不急，来到苗栗客家庄，还有一个地方一定要去。听说可以把大湖乡的美景一览无遗。
范允寺是大湖著名的百年古寺，它曾经毁于1935年的关刀山大地震，后来又重建。我们现在在前面看到的这个白玉释迦牟尼佛，它是新加坡的弘宗法师所捐赠的。我听当地的人说当年运来的时候，从山下到山上花了2个月的时间，都是用人力的，所以特别的灵验。当地的客家人还告诉我说，如果你是当地人没有来过范允寺的话，你就不能算是苗栗人哦。而且听说特别的灵验，我现在就要去许个愿。法云寺内玉佛庄严慈祥，让人心情平静。我在此不禁双手合十，祈求家人一切平安。我右前方的这棵树呢，就是信徒口中鼎鼎有名的菠萝蜜树，它象征着智慧。最特别的是呢，每年9到12月它会结满果实，也是范允寺的奇景之一。这个石碑是我们范允寺非常著名的历史遗迹。当年我们客家先民吴定新4兄弟呢，来到这里开垦，跟当地的泰雅族持续的战争。虽然最后战争赢了，但是呢，我们4兄弟也只剩下了弟弟吴定连。当年吴定新的遗愿呢，就是希望在这个地方盖座庙，庇佑这个地方。这个遗愿呢，由弟弟吴定连来完成，也让我们看到现在的法云寺，还有我现在眼前的这个大湖开辟纪念碑。若其实者，思其数；饮其流者，怀其源。意思是要告诉我们饮水思源。今天我们客庄之旅来到了亚洲第一口老油井出黄根，记录了我们台湾早期的油矿探勘史，也刚好忽略了最近的能源保运的问题，不得不让我们好好的思考跟审思。在体验了客家陶艺、猪胆干、茶寿的制作过程，我深刻地体会到我们客家人不管对于手工艺术还是传统美食的那种投入认真的细腻情感。当然，我还来到了当地的信仰中心法云寺，那里环境清幽，空灵静谧，带给我的不只是风景，而是那种远离尘嚣的释怀脱俗。有人说，台湾最美的风景是人情味，而当你走进客家庄的那一刻起，你一定会发现，只要有我们客家人在的地方，绝对是台湾人情味最浓最纯的所在。